车子开着开着方向盘就锁死了，而且还在路上，刚才进了个水坑，出来就变成这个样子，不知道什么原因。我又来了，兄弟们，卖完果的第二天我又来开始修车了，现在是检查各种问题啊。这个是高温，高温了之后呢 ABS 亮灯，然后现在方向盘昨天晚上泡水了锁死了，还有一个呢就是发动机亮灯啊，现在正在检查。给我看一下有些什么问题。老板全都是这样，给大家看一下里面的灯啊，现在是，哎呀我的天哪，一说到这个车兄弟们啊心情就不好了。给大家看一下亮了多少个灯啊，别着急你们看一下啊，现在检查这一个，然后这一个，还有一个方向盘锁死的啊，这个放下去啊，这个放下去了之后呢，这里照样亮灯，看到没有？这个也亮，这个也亮。现在能打着吗？能不能打？可以，那我打一下。哎，方向盘就好了啊，现在方向盘就好了，刚才都锁死了，昨天晚上泡水了，兄弟们啊，现在基本上就这些灯啊。昨天是全部这一排全亮完，这里有个防爆那个安全气囊亮了，然后这个也亮了，这里亮了，全部亮灯，亮了六个灯好像是啊。现在来检查一下，都是什么问题？我的天，一个看不懂。刚刚水温高呢，老板检查了，用电脑检测了，他说是那个风扇好像转的力度不够快啊，然后导致每天开车都是达到120多度的那个汽油温度。但是他还没有提醒我让我停下来，但我一直在开啊。现在再检查一下，也不知道什么问题啊，太多问题了兄弟们，这个车啊真的越修它越坏啊，然后你不能放着，还要得天天开，你不开放也会坏，被老鼠咬线断了，应该是那个 ABS， 等一下检查一下啊。这被老鼠咬了是吧？对啊，在这里啊，也有。哦，看到没有兄弟们，就车放着不开，老鼠都给你开了，被老鼠咬了啊！就是那个 ABS 亮灯是老鼠咬了。然后现在车的高温，正在检查一下这个高温是怎么来的啊？然后看一下，老板说估计是那个风扇的转速不够快，所以说导致那个高温。现在是120的温度，再大了两个格，就是现在125左右的温度啊。然后现在再看一下。现在这个 ABS 也弄好了啊，然后那个锁方向的那个地方它也自然而然会好，然后就修这两个就可以了。有玻璃水吗？玻璃水啊？没有。一般多少钱一瓶啊？二三十块一瓶啊？多少升呢？一般都是多少升呢？两升，我靠，这也有点贵啊！我都没有玻璃水了。我操，兄弟们有点贵啊！现在呢，检查不出什么问题，然后老板说把那个发动机的码给消掉，再跑一下试一下能不能在水温太高啊。然后呢，我今天就要把这个机油换一下。我现在我的车目前才跑了4000多公里啊，上次换机油到现在4000多公里。然后就是那个 ABS 的线接好了，然后这个高温不知道怎么弄，现在就暂时先这样弄吧，然后再跑一跑看一下行不行。老板刚才检查了，水箱也是新的，风扇也是新的，管道也是新的，但是不知道怎么就会高温了，然后检查不出来啊，有点尴尬兄弟们啊。不是说我不爱护车，我这个车放了两个多月没有动过啊，一次都没开过，回来就变成这样子了，我也搞不懂啊。然后那个 ABS 那个线呢是被老鼠咬了，那我家老鼠有点猖獗啊，然后现在就只能先这样搞吧，搞不了也没办法了，走着看吧。方向盘的那个呢，就是方向盘的转不动的那个，是只能一次好一次不好，就先不管它了，是昨天晚上进水了，然后方向盘就动不了了，现在又动得了了啊。现在就不是修车就修车的路上，兄弟们不怪我，真的我是很爱护车的一个车主，但是他自己出现这些问题，我很难过，真的很难过。好了，就这样吧，不说了，太难了。